来喽！来喽！哇！来，怎样？ 带大家走访台南的老牌农场——走马奈农场。走马奈农场占地广达120公顷，又被称作台版的纽西兰，也是全国第一个休闲农业主题乐园。园区设施众多，有最夯的碰碰船、滑草射箭、高尔夫球等，更有精彩的乌克兰表演秀。还有规划可爱动物区，有卡皮巴拉、水牛、黄牛、可爱的小羊等。 可互动喂食，搭配超大的大草原，是个超适合小朋友在大自然里疯狂放电的好场所。赶快跟着我们一起去走马奈农场探索吧！哇，超热的！今天天气太好。还有地图。给地图来。 阿迪亚带路。首次造访建议先搭游园车，熟悉农场环境与设施，这样玩起来会比较轻松哦。这里就是保安宫，里面公司呢是来自南昆生的慈浦千岁。那在右手边呢，这边有亲子运动会，各位带着小朋友可以一起来参与这一个走马奈农场纪念石碑呢，它代表的是120公顷的总经纬这样。那我们现在听到的声音呢，就是11点30分圆形广场这里的哈萨克彪马的秀，这里呢就是我们最东边的一个设施点射箭场。现在呢，我们上来之后呢，这里就是绿色隧道的起点了，从这里开始呢1公里啊。好，现在上来呢，各位看到了，我们左手边这里呢是可爱动物园区，里面呢会有台湾山羊、熊狸、白孔雀、绿头鸭、鹅、火鸡，还有呢今年刚来的卡北部有羊哎，走喽，去碰碰船喽。爸爸，我要去妈妈铺。哦。那往下走啊。 我来喽！来喽！哇！等一下，你跟哥哥轮流啊。你会控制吗？全速前进。 好，你脚下来，我来全速前进。吧，天鹅，冲吧！冲吧，天鹅，你要控制方向啊！本来就会有一边车。阿生还记得吗？ 哇，阿成成功！
好啦，可爱动物区到啦。有没有可以喂食的？有啊，可以喂食羊羊啊、卡皮巴拉啊。不要喂。好啊，每包50，买2包好了。谢谢。边。卡皮巴拉。你要放久一点呢。啊，他不吃这个哦。哎，不要掉下去，浪费。哇，你看他还用手把它喷住了。你拿吃完，你拿后面一点，不要拿那么前面，它会咬到你的手呢。他拿后面。它是花枝丸的那个。对啊。这个不吃这个不吃。哎，他挑食哎。挑萝卜不吃，挑那个。来，咩？哇，那中间还有2只小羊哎，好可爱。对啊。关着你也怕，不关着你也怕。它的舌头很大，直接舔出来。它就舔出来啊！来，等一下。哎，这是有树荫啊，还 OK 啊。哇，这边好多玩的哦。从这边爬上去，从这边啦，从这边，波波，从这个啊。你要小心哦。马上我不要。对啊。哦，那是静电吗？不好意思。哦，最后一阶，要先拉绳子，先拉绳子，手先拉绳子，对，然后再上去，然后踩。哇，阿波好厉害啊！你也行啊。飞行滑车。